大家好啊！这两天没什么事做，把我这个车开来修整一下，因为明天就要去联省了。我这个车以前下雨的时候老是漏水，因为后面那个杆子被我的尾板给顶断了。就是这个杆子之前这个位置嘛，有时候没关好，然后尾板一顶上去就把它给顶弯了。顶弯了我就用铁锤敲了之后，然后就把这个敲断了。敲断之后它就关不上门，那个胶条刚好也断了，然后就漏水。要把它搞一下，搞好之后。拿了纸箱货就不怕再漏水了。这个干嘛焊的时候要搭一根这个线呢？我说焊的时候干嘛要这样搭一根？你没有地线怎么焊啊？哦，这个是等于是接地线是吧？对呀。哦。这个胶条时间长了它老化了，然后这个也是漏水的原因，把这个胶条整个给它换掉，换掉之后这个车应该就不会再漏水了。撞过的保险杠也给它换了，算了，这个联省应该都过不了，看起来也不美观。修整一下之后，果然看起来舒服多了。等一下再给它喷个黑黄色的漆，偶尔。给你们看一下这个新款的福田欧马卡，这一款是红色的，配的是福田康明斯的发动机，这个应该也是个4.2的车，配的是看一下什么轮胎，700的轮胎，哎，这个轮胎有点小了。它这个配的应该是一个福田康明斯2.8的发动机，加一个万里安的6档变速箱。最贵的就是这个排气管，估计这个排气管要1万多，国6车型，因为深圳现在上牌必须是国6车型，还要烧料书。这车估计下来也要14、15万了。他现在把这2个储气罐是装在了这个位置了。现在买车的话就不建议买这个国6车型，因为国6车跟17年的国5车一样，刚刚出来，哎，毛病也挺多的。好多人连维修站连修都不会修，还要厂家过来才能修，大功告成。然后这个车门也搞好了，不过喷的有点丑，将就着用吧。现在不会顶到了，哎，这样就不会漏水了嘛。这搞一下花了我不少钱了，我以为200块能搞定，结果花了我600块钱了，就换了2个护栏，换了一个那个后门的那个柱子，600块钱。哎，以后开车还是小心点，这都是因为我使用不当造成的。像这个。边上这个护栏的话，就是完全因为晚上开车看不见路，然后硬蹭到石头上蹭坏的。那个后面那个栏杆的话，后面那个关门那个杆子，那也是因为我使用尾板的时候门没关好，尾板把它顶烂了。要是我稍微小心点，就不会发这种冤枉钱了。下午再努力跑2单嘛，看一下今天能不能把这个钱挣回来。真的是花这个钱，哎，太心痛了。